還沒有開始，才沒有終止，難忘未必永止。還沒有心事，才未算相似，難道值得介意？現在最好如此，留下什麼意思？讓大家只差半步成事。還沒有驚豔，才沒有考驗，才未值得控辯。還沒有先電，才沒有相連，才未互相看厭。還沒化灰的臉，留在夢中演變，回頭就當作初次遇見。並未在一起，亦無從離棄，不用淪為伴侶，別尋是野非，隨時能歡喜，亦隨時嫌棄，這樣遺憾或者更完